牡丹皮，花王根皮。牡丹花花色艳丽，富丽堂皇，素有花中之王的美誉。唐代诗人刘禹锡赞它庭前芍药妖无格，池上芙蕖净少情，唯有牡丹真国色，花开时节动京城。牡丹花不仅仅是国色天香，它的根皮还是味中药。传说1000多年以前，苏州有一位织绸好手，名叫刘春。他所织出的花像刚摘下来一样鲜艳，织出的飞鸟仿佛会拍翅飞翔。有一年，当地府台老爷的女儿要办嫁妆，见刘春一个月内织出24条真丝嵌金背面，花样要牡丹，但刘春从未见过牡丹，不知如何织起。转眼半月过去，刘春愁得日渐消瘦。一天半夜，他突然口吐鲜血，倒在了织布机上。就在这时，一位美丽的姑娘飘然而至，将一瓶药倒入刘春口中，刘春即刻苏醒。原来这位姑娘是牡丹仙子下凡，她用手向窗外一指，庭院内立即出现一朵朵怒放的牡丹花。刘春望着这些盛开的牡丹，立即飞梭织起来。只见一朵朵娇艳的牡丹花在背面上绽放，招来了成群的蝴蝶。府差拿到织好的背面，飞快送往州府。刚进门，那背面上的牡丹花却全部凋谢了。府台老爷见此情景，气得派人前去捉拿刘春。刘春却早已随牡丹仙子离去，只给乡亲们留下了那个药瓶。只见那药瓶内有半瓶根皮样的药材，后来人们才认出那根皮正是牡丹花的根皮。牡丹皮为毛茛科植物牡丹的干燥根皮，性味苦，辛，微寒，归心、肝、肾经，具有清热凉血、活血散瘀等功效，常用于温毒发斑、吐血尿血、夜热早凉、无汗骨蒸、经闭痛经、臃肿疮毒、跌扑伤痛等病症。牡丹主要以根皮入药，但其花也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古人认为牡丹花性平无毒，治妇女月经不调、经行腹痛，有调经活血之功效。